给我们来一个全麦爆音，然后听听看我们麦上的小姐姐声音吗？爆音是吧？最喜欢爆音了。对。大家好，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我打疫苗。好啦，今天来介绍这个。没有叫陪玩啊？没有啊，没有陪玩，没有陪玩，是我不好，对不起。非常不错的一个 APP 啊，我知道大家都寂寞难耐啊，每天晚上是不是？假如我没有开台的话，你们就很寂寞难耐。没关系，现在跟你来一个 APP。哎，这个关心小哥哥，知道怎么留言？你这是要给我们来一个全麦爆音，来听听看我们这麦上的小姐姐声音吗？爆音是吧？最喜欢爆音了。对。爆音就是试音，就是让你听听看，因为我们有不同类型的小哥哥 小姐姐的声音，所以这就叫爆音。你不喜欢爆音听得好不舒服。吉米是这样子的吗？赶快进来救我一下。梁，怎么按啊？第一个页面点了，点了一点点，那个点了，然后再按右下角一个赠送。对，就是这样子，很棒。开始，可以开始爆麦了吧？我是东前二麦小鱼儿吴冠贤，谢谢你的全麦爆音时长，正在我们 VIP 万人听，玩得开心，玩得愉快。好，这个 Michael， 我当前三麦的素。这声音好低哦，我的天哪！爆音，晚上好，新的一年多多关注。那听他唱一首歌，先点歌，先点歌，我等一下一个一个叫出来唱。快，找到一个你喜欢的声音。帅皮皮，等一下一个一个叫出来唱啊。那小乌哥哥听完了全部的爆麦了，你喜欢哪个？选一个男的。好，我喜欢刚刚那个男生，他声音真好听啊，我想听他唱歌，然后再叫他唱药爱。你想听他唱歌吗？好，再叫他唱药爱。你说我们女的唱歌也很棒哦。没关系，男的先来。男的先来吗？好，可以哦。那这样子的话呢，我们的三麦的数他会说唱，你喜欢听说唱吗？还是一首完整的歌？可以，先说唱，说唱好，说唱。来，麦甩给我们加速，甩。来，先说唱啊。好，就麦克，给你唱。看这个重低音真的很屌。粉红法拉利。太大声一点。哦，来了，中国有嘻哈的那个，差不多先生。怎么会有里长啊？里长在偷贴我照片，又要爱爱。我跟你讲，等一下就叫他全部的人一起唱，我全部都刷，对不对？就说全部的人一起合唱，爆麦，爆麦要爱爱。那太好了，最喜欢爆麦了，全麦要爱爱，可以吧？要爱爱，我很喜欢这首歌。你要听要爱爱这首歌吗？好哦，这首歌、啊、我很喜欢。那你很喜欢对吧？那你要全部听都要爱对吧？对对对，来，这首歌我很喜欢。我来教你。好，没问题。同样的，还是去那礼物盒那边。全麦干钱不够啊，一个5200，一二三四五六七，5735，哇，钱不够用啊。那个大姐姐，钱不够啊，能不？钱不够。钱便宜一点的，便宜一点吗？便宜一点，一打个折，打个折吧，打个折好不？打个折，好，等一下啊。他不开心了，我叫他大姐姐，我叫他打折。你可以意思意思，你能刷多少就刷多少吧，就大概全买2000吧。好的，好的，好的，全买2000，我还够。来，要爱爱的这个伴奏，你们全部人准备好了吗？你们准备好了？来来来，大傻逼，大傻逼！刚有人叫我赶紧下去，哎，好狠哦！还是不管他是有多少钱呐？啊！给你献上一首《要爱爱》来喽！太有品味了，我也喜欢这首歌。一次听几首啊？一二三四五六。要爱爱要爱爱，请你千万别离开。要爱爱要爱爱，哥哥我要你的爱。没有爱我这样是要听一次听六个人唱吗？那个时候，一定是干在心里。我第一次唱的歌，小吴唱不好不要轻易喊。来喽，要爱来喽。
哎呀哎哎哥哥我要你的爱哎呀请你不要别离开要爱爱要爱爱哥哥我要你的爱没有爱爱别闹太哦笑 A few moments later 那我们来玩那个传声筒的游戏好吗什么是传声筒那我们就现在开始咯然后全部一次静音哦好记得静音哥哥要静音哦哎，梁医师帮我作弊一下忘记关麦忘记关麦了他解开会有那个啊会有图案啊哎，好像没有哎，好像可以偷解开这什么歌啊谁知道啊小吴开麦了、啊那个、该我了没我等了好久啊死了都要爱他也没问我就死了都要爱不对我来、哦、主持人要自己来这个、哦、我忘记开麦了我尴尬这是男生的歌然后你要我哼给你听吗好好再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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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都学我讲话我觉得这边换男生的歌是吧那就硕再哼一次好了好那个哼几句是吧哎真假我猜不到啊是不是给爱丽丝不是给爱丽丝啊怎么可能是爱丽丝啊美人鱼啦哇、哦、这怎么挑这么冷门的歌呢好来喽、那个、小吴啊、我听了一遍了我给你唱完哈所以现在是音乐时间准备一二三小也不美丽玩也不带劲拜托快把你的包袱抛弃忘掉那一切该到该忘记的随着这音乐跟着我的节奏很快你会发现到处都是惊喜还有这么多事值得 happy 还在夏天呢你看 WiFi 慢歌还在夏天呢你看海水肥皂来咯还在夏天呢你看啤酒冰的人生就该及时行乐还在夏天呢还没水温计热还没换季呢干嘛不快乐看你这样无人把情人看得闷的看你怎么在把这日子发威的怎么都得过 你会怎样过想想到底怎样才算活过别把忧郁整天挂嘴里根本不动常常睡你自己小也没力气玩也不带劲所以这我看他明天怎么明天先请假一天呢谢谢小吴啊谢谢小吴那一个歌单谢谢你谢谢啊哇谢爸爸一直送东西耶、小仙还要呸小吴还要你还想玩啥吗还有没有想玩的小吴还想听歌吗谢谢没了下次再来找你下次再找就是你如果下次想来玩的话你就随时可以联系我啊然后就带你一起玩啊好不好没关系我这边时间也差不多了下次再来找你听歌好呗你的要爱爱真的很好听我很喜欢要爱爱要爱爱好笑他已经被我们掰弯了他已经被我们掰弯了谢谢我觉得今天最好笑就是听他唱要爱干真的太好笑了啊、真的没有听过除了我以外的男生唱过要爱了太牛逼了